一個簡簡單單嘅家常小菜，香甜野味，好下飯。175g 小甜椒，去籽切塊。350g 雞胸肉，切1公分丁。1湯匙紹興酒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桔汁，1茶匙老抽，1茶匙糖，2茶匙生粉。攪勻醃半個鐘頭。大火熱鑊以下2湯匙油，油熱。350g 醃好嘅雞丁，大火煎至7成熟，約4分鐘。30g 蒜蓉，175g 甜椒塊，炒勻30秒。60ml 清水，蓋好焗1分鐘。30g 蜜糖，半湯匙蠔油，炒勻就做好啦。